大家好，我叫艾希，我是一名热爱汉语的大学生。我来自俄罗斯历史名城喀山，能够参加汉语桥的比赛，我心中无比自豪。千里之行，始于足下。去年我在汉语桥五周月全球音乐才艺视频大赛中获得声乐组二等奖，这对我是莫大的鼓励，也更加促进了我对汉语知识与中国文化的学习，现在甚至到了痴迷的程度。希望有一天我再次能去中国继续学习，通过学习汉语认识更广阔的世界。剪不断，理还乱，十里愁，别有一番滋味。汉语桥，我来了。